救国团花莲市团委会在一早呢是送了暖心早餐到花莲市工作，来慰勉承办急难纾困申办的工作人员辛劳，并表示工作人员在这段时间都辛苦了，希望他们能够继续秉持以往以最热忱的心来为民服务，也期盼申请急难纾困的花莲乡亲能够耐心的等候，让大家一同携手共度疫情难关。18号一大早，花莲市团委会的委员们一人抱着一箱面包和豆浆走进了花莲市公所，并且亲自发送给每一位公所同仁，感谢他们这一阵子为了帮助民众申办纾困金的辛劳。因为新冠病情的一个纾困的一个方案，那让我们花莲市公所的同仁都相当的疲惫的来替民众解决所有纾困的问题。那这次跟花莲市救国团团委会，还有我们包括我们副会长江如林江副会长哦，还有我们陈慧卿陈委员，那还有我们黄大祥黄委员，还有我们的地面总干事，那还有我们徐长理咨询委员，还有我们县团的翠琪姐哈，一同来关心我们花莲市公所的同仁，那赠送了120杯的豆浆跟120个面包，期盼来为我们花莲市公所同仁加油打气，也勉励他们继续努力的来为我们乡亲来服务。市公所社劳科科长萧子卫感谢李政委等人的慰劳，他表示公所同仁会继续努力来完成审查工作。那谢谢今天救国团团委会由李政委会长和其他的委员们，就是为同仁今天带来爱心早餐，那让大家疲惫了就是2周，那帮我们注入了新的士气，那我们会持续努力来加速审件。那这个周末同仁2天全天候的都在公所加班，那我们也完成了超过280件的案件的核定。那接下来的1到5晚上，我们一样持续的会留下来加班，还有周末也是。那希望能让民众们需要拿到这笔纾困金的，都能够尽快的拿到。经过连日加班赶件，花莲市已经完成超过280件的案件核定。接下来时间除了白天收件，也会在晚上进行审核，让符合资格的民众可以尽快拿到纾困金。记者会换市报道。